我要个麻辣烫，要个顶配的。乌拉拉，乌拉拉的是多少啊27块钱。这个就是乌拉拉是吧？哎，这也是乌拉拉，这个就是年货麻辣烫哈。来70的，怎么的？啊，我要放重一点，辣呀，辣一点，辣一点。都正常的是吧？都正常，都正常。糖可以多来一点。啊，麻也正常是吧？嗯。糖和醋，就是醋嘛。哎，师傅，行 ，OK 了。再来一勺。还有年货。来56。随便拒绝这一口超年货的麻辣烫。一大口面，都是麻麻辣辣，又香又入味。哇，这一口下去，简直是打开了新世界。超多的麻酱，吃着也一点不腻。盐夫麻辣烫里面的肥牛，这吃着也太爽了。